第四个问题，就在修行中遇到了父母、丈夫、儿女、张道的难题，为担心眷属落因果而心有余悸，请师父开示，我们如何去对待这些问题。如果你能够如理如法地修行，我相信你的家人不会障碍你。你的家人会障碍你呀，是因为你修行的不如法。为什么呢？一个人修行如法，对家庭、对亲戚朋友、对邻里乡党，决定能够和睦相处，决定能够尊重敬爱，哪里会发生冲突？发生冲突都是我们自己本身有问题，应当要反省，应当要改正。一般我们通常常常见到的饮食方面，你修行人吃长素，看到家人吃荤特别是喜欢吃海鲜的那你心里看到了，你就看到表情就不一样了。你家里人觉察的时候，他当然就不舒服了。那在这种情形之下怎么办呢？要懂得恒顺众生，随喜功德。你要能顺就没有冲突了。